你伤了他两次，让他如何可能将真心再交付于你？你可悔？当年看着他消失在我面前，觉得万箭穿心也不过如此。但即便我在千年里毁得肝肠寸断，我依然没有办法改变当年的现实。我只能恨，恨我自己在仓促中做了最差的选择。这世上岂有后悔药啊，放手对你们俩都好。姑姑，我是我的错，我认，但我实在难以割舍下这份感情。他是我这千年里唯一想的人，以后也不可能再有别人。 我不奢求他对我再生情愫，我只希望，我只想再用我剩下的以后的时间里偶尔陪陪他。